我的新鞋子到了。买的一个浅格的小皮鞋。哎呀，镜子真的好脏！这谁在这儿流鼻涕了吗？我每次只有在录视频的时候才会想起来擦镜子。这大概是我最近最女生的一件上衣了，粉粉嫩嫩的，然后搭配这个白色的小跟鞋，很夏天。我要去上班了，现在8:30，拜拜。
きやすいので、マスで一度巻いております。お気をつけてお持ち帰りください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しょっぱい系だとスパイスのベリーこれ。这个花的脸好可爱呀，它就收起来。난널사랑하고있어나이도무지개는필요없어속에무너져가던일어나